402的夫妻能不能小声点？我明天还要上班呢。我出差半个月了，家里没人。哎呀，大半夜的谁在发消息啊？未读消息99加，置顶的是张飞发的15秒的视频。楼上402的夫妻，你们声音能不能小一点？我明天要上班，这都第几次了，有点公德心行吗？隔音再差，我住502也应该能听得见呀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？我出差半个月了，家里没人。没人？那张飞录的声音是什么？哎呀，一定是误会。张小姐消消气，可能是水管响。陈先生别急，好好沟通。没人，陈先生，我耳朵没聋，录音也没有造假，不是你，那就是你老婆带人回来了呗。麻烦你们私下解决一下，别影响其他邻居休息。奇怪，这怎么一点声音都没有呀？除非这声音不是从402传过来的，可302的张飞总不会凭空捏造吧？一个风景照，一个是跟儿子的合影，都再正常不过的了。静悄悄的，真不像有人的样子。早啊，早。昨晚没睡好吗？那能睡好吗？楼上那点简直了！哎，我不是故意在群里那么说的，实在我是忍无可忍了。这连续快1周了吧？一到半夜2点就开始，断断续续能折腾1、2个小时。我上去敲过2次门，第一次开门的是苏甜，她穿的睡衣，说可能是那个水管响。第二次就昨天晚上，我敲了半天都没人要，但里面的声音停了一会儿。等我回到屋里没多久，就又开始了，我才接着拍视频发群里的。陈阳说他出差了，出差谁知道是真是假？说不定他就在家，只是不好意思承认的。要么就他老婆偷了，他戴绿帽子还不知道呢，或者知道假装不知道。反正那声音就从402传出来的，我听得真的。张飞也不像撒谎呀。可是402的门把手上全是灰，不对劲儿。最近一次2人同日出现还是在半个月前呢。苏甜在群里问谁家有多余的儿童退烧药，之后陈阳还补充说是孩子生病了着急用。再之后陈阳就再都没有说过话，直到今天凌晨。可是苏甜在求药之后也消失，怎么显示3天可见？总感觉不对劲儿。402的业主在家吗？麻烦开下门，邻居反映有些情况。你看，我就说没人吧，可能真的是别的什么声音，水管或者谁家的电器。不可能，我分得清那旧床的声音，还有那个声音。而且为什么我一敲门他就停？如果是水管，他能知道我敲门？是啊，我也听到过2次，老不正经的。那陈阳不就在群里吗？你给他打电话啊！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您稍。这样，我再试着联系苏甜女士，大家先回吧。有消息我再通知大家。出差关机倒是正常，那怎么连妻子一同消失了呢？那孩子呢？半个月前还在求退烧药的孩子怎么样了？阿姨，你看到402的人了吗？我也有段时间没见到402出入了。那孩子呢？也没见着吗？哎呀，你要这么一说，是有些日子没见着浩浩在楼下玩了。上次我见还是好久以前的事了，孩子好像有点蔫，是他妈妈抱着。又来了，就在刚才，我听到楼上有个小孩在哭，很小的声音，哭了2声就没了，然后又是那种床板声。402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害怕。语音下面，张飞还发了一张照片，是他家的天花板，隐约有一块深色的污渍水印。报警吧，张小姐，太吓人了。402是不是出事了？陈阳、苏甜到底在哪？那孩子呢？我报警了。你说的异响，确定是从402传出来的？千真万确，我录了视频，在群里都有记录。联系上户主了吗？陈先生的电话关机，苏女士电话是通了，但一直没人接。联系开锁公司，准备破门。大家退后。警察同志，我是。后退，所有人后退，封锁现场，请求支援，请求支援。那不是污渍，是血。陈阳不说他们家里没有人吗？那这些血是谁的？那孩子在哪儿呢？你最后一次见到402的住户是什么时候？男主人陈阳大概是1个多月前在电梯里面见过，点头之交。那女主人苏甜大概是2、3周之前在楼下快递柜取快递的时候打了个招呼。那有没有听到争吵或者异常的响动？除了最近这几天的床板声，哎，没有。他们一家看起来挺和睦的。那能想起来什么？随时来警局。哎，好的，警察同志。听说血迹是人血，但现场没发现尸体啊。肯定是陈阳杀了老婆孩子跑了，不然怎么会关机啊？说不定是苏甜杀的奸夫，402藏的有秘密。监控中显示，陈阳1个月前拖着行李箱离开家就再没有回来。苏甜和浩浩在2周前一起出了门，但小区的大门监控只拍到苏甜独自一人离开，孩子不见了。苏甜离开后，402长达10天都没有人进出，那异响是怎么来的？血迹又什么时候留下的呢？谁？没人呢。是楼下，就
就是402的天花板，就是我们家地板。哎，王师傅，我昨天晚上听到402传过来的敲击声，特别有规律的3下，会不会那个孩子在里面？不可能吧？那警察搜都那么仔细啊！你能不能想办法让我从门缝看看，就一眼？我家跟402户型是一样的，说不定能发现什么。我就说检查水管漏水，你别出声。哎，等等，你往那个主卧方向转。哎，那什么墙角？屏幕上出现一块儿童卡通手表，表带断裂，丢在墙角灰尘里啊！这是浩浩的手表，我见他戴过，这得立刻告诉警察，仔细搜查，重点检查主卧的吊顶。哎，警官，这里有东西。这里面是部分的人体组织，初步判断属于成年女性，死亡时间大概1周到2周前。感谢各位的协助，目前在402的吊顶夹层发现了部分的人体组织，已经送检了 DNA， 请大家不要传播未经证实的消息，有消息所及时联系警方。那孩子呢？那浩找到了吗？目前还没有，但我们不会放弃任何的可能。那些正字是在记录什么吗？是天数吗？苏天是不是遇害了？陈阳和浩浩到底在哪里？那深夜的异响到底是谁弄出来的？